堂周九良。感谢大伙儿啊！刚才呢，两位老师说的不错呀，送礼物的，谢谢。今天是过节，对，还有送礼物的，谢谢您吧。祝您圣诞节快乐，送您这礼物我们也无以为报，我就把我这捧哏演员晚上送给您。都有不歪歪，我身体不好，主要是咱每天接的观众太多了。这接的观众，就是每天你看迎来送往的，对不对？这么多观众。刚才两位老师一个叫侯可怜，一个叫王小格，对，两个人说了一段什么节目呢？叫不知道，我没听。他反正是一个翻桌子的节目，翻桌子的节目，让他们挺辛苦的，是也很卖力气，对，两个人呢，下去休息休息，叔侄二人歇一会儿，也浪够了。能下去休息休息，浪够，把我们哥俩换上来了。上台来呢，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有认识的观众，也有不认识的。对，有第一次来的，也有老来的。老来的呢，可能心目中呢有几个认识我们的。这不老来的呢，第一次来的呢，肯定就是不认识我们。不认识怎么办呢？不是，那就得介绍介绍呗。看看他们怎么办？那人说话真有道理。对，咱现在聊天就讲理，那就得介绍介绍。我的名字叫什么呢？叫孟鹤堂。对你看有认识的，认识的都鼓掌。你看还有不认识的吗？您的意思？再介绍一遍，我的名字叫孟鹤堂。你看还有点没鼓掌的我的名字叫孟鹤堂。这基本上差不多还有俩，我名字叫孟鹤堂。也是这么见的。好，还有俩都能看得见。那后边这倒水的怎么不鼓掌的那个？废话，那服务员。服务员不让鼓掌。那多新鲜呀！馆长查胡调子。你看这人说话也挺有道理。正道着呢，孟鹤堂。服务员的好，那热水全泼着那个演员的身上。孟鹤堂服务生。为你喝彩嘛？为我喝彩先烫我一壶。对了，人家没买东西嘛。没买东西。对，给你献一花献一什么花烫成花给你。听说过烫几套了。刚才我也介绍完了，介绍完大伙儿也知道我叫什么了。对，我叫孟鹤堂，大伙儿知道了。但是呢，还不知道这位叫什么呢？不知道这位叫什么怎么办呢？你不会上网搜一搜？这儿咱就别浪费时间了我这到我这儿没有了怎么？您还是网上都有百度一搜，您名字都能出来。搜什么呀？搜狗啊！搜狗，咱俩人出来了。说您一人，一听一搜狗，您就出来了。没听说过。您得介绍。那咱还得现场介绍一下。多新鲜！那多浪费时间呢。那好，搜狗还浪费流量呢。那好，咱浪费点时间吧，介绍一下这个，不是这个我这搭档。对。我搭档叫什么名字呢？叫周狗粮。还是狗。搜狗粮去。搜狗粮，狗粮现在都挺贵的。没听说过。你吃什么？吃皇家的吗？没有。没吃皇家的。谁叫狗粮啊？这您叫什么名字呀？我叫周九良。周九良。这个跟狗没关系对。跟狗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吧？多新鲜呀！你照着镜子确实没关系吗？不能跟你这好搭档，那就跟狗有关系，你知道吗？您这人说话，您怎么是绕着弯的损人？不是绕着弯的损人，您得说对了。叫周九良。周九良。相声说的非常的不错。那我们也都非常喜欢的。到哪儿都有人认识。是吗？唯独在后台来说呢，都认识他，都认识。
多新鲜！唯独后台就是认识我，后台都认识，一出门没人认识。那我名气小啊。对，没有名气。啊，对。怎么办呢？就再介绍一遍。哦。叫周九良。是。大家伙儿记住我这个搭档。我好朋友。对。他叫周九良。周九良是谁呢？就是孟鹤堂的搭档。对。我们俩人都介绍完了。是。好不好？大家伙儿都知道台上这俩人是谁了。咱们接下来呢，就可以鞠躬下台了。咱介绍完了就走了。别走啊！咱得演节目，咱得聊会儿啊。对呀。演什么节目就没有意义。就是聊天儿。是啊。相声来说呢，就是以聊天为主。你说台上吃空吃令演一节目，观众觉得不太舒服。不太舒服。是。对不对？聊天儿跟唠家常似的。坐这儿您嗑个瓜子儿，我吃您一花生，我再吃这个大枣儿。骗吃骗喝来了。别。那谁还不买点东西呢？对不对？聊天嘛，嗑着玩儿呗。聊天，人家吃着，咱不能吃。咱不能吃。对呀。咱看着人吃。那还怎么聊天啊？他们聊呗。他们聊呗。人花票啊，花钱买票跑这聊。买一花票。花票得看花场啊。后边有没有杂技什么的？上来来俩花场。人自个儿花钱好，跑这聊天用你。是用不着我。那咱就给人表演个小节目吧。对。那表演什么节目呢？咱说相声啊。你会吗？我会捧哏啊。那逗哏谁来呀？那又没别的狗了。这人说话您那么逗哏儿，那怎么？你就没别的狗了？逗哏谁来？我来。您来呀。我不是聊天来的吗？您不演节目。演节目没有意思。就闲聊。那您脱个裤子。来一个。什么小节目？大过节的，我在这脱个裤子。现回演。多新鲜呀！那什么叫现回演呢？脱裤子不现回眼儿吗？那就露了大脸了您。还是你这高级，你这高级啊！咱就说点别的事。家不长里不短的。是。唠唠他们家，唠唠我们家。对不对？家不长里不短，他们家来说。我们家有枝头，你唠唠我们家。你家有枝头？你老公是怎么着？老公。聊一聊。聊一聊他们家。唠一唠。聊一聊。唠一唠东北嗑。聊天嘛。这是东北籍的相声演员。聊一聊他们家那些个事儿啊。咱别带那么些零碎儿行不行？咱就说他爸爸吧。我呢？先告诉说我爸爸拍你像话吗？不是，说你爸爸我开心。就是你开什么心呢？他爸爸，我呢？咱这儿别断一下行不行？不是，我这逻辑中音可能有点问题。他爸爸我呢就比较了解。你看我话没说完呢，他老拦我。他爸爸我呢，你这别断一下行不行？他给认下了，你这没招啊。是我拦的，是您自个儿断的呀，这是。是我自个儿断的。他爸爸我呢是比较了解的，这么说好不好？这话听着也别扭。我是比较了解他爸爸的。这说话是行。就这么说行吗？这那么说行，应该是他认可了。我是他爸爸，他不认可。一般人也认可不了。您真有的聊啊！他爸爸呢？我们爷儿俩，关系非常不错。他爸爸老北京人，好玩这些个玩意儿，其中家长柔和的，对，都喜欢。是。没事在家玩个什么呀？玩个手串啊，玩个香珠啊，对不对？香珠干嘛呀？香珠就特别香，那小珠子，特别香那小珠子。那香珠香囊什么的里头那个小珠，香珠草药啊。泡盘那个，别养一香珠啊！香珠可别养啊，就那假的。然后在家养那香珠，养大了，还比人还大了，在床上趴着，这么老大。你说怎么办？都养出感情了，宰了吃了，家里边还占那么大一地儿。不是那个动物。
不是动物，不是动物。于老师家就养一香猪，以前于老师大伙儿都认识吧？家里就是养一香猪，买时这么点儿可可爱了啊！于大妈天天那么抱着，哎，真可爱，怎么这么可爱呀？天天这么抱着玩儿，后来抱。哎，对，香猪就抱他了。他们家后来，他们家也大，满屋里跑香猪。对了，那香猪都这么老大个儿，跟他们家那矮马似的。于大妈天天就在家骑着香猪。老大了。那是上当受骗了。啊，但是也是黑白花的，长得也挺好看。别养那个，他爸不好养那个。他爸玩什么呀？玩这手串啊，玩这手把件儿。物件。还玩那核桃。玩核桃。胡桃。胡什么？胡桃啊！别烤啊，烤容易糊。对，废话。不好了。煮的还烂。玩那核桃。啊，核桃他爸爸讲玩这玩意讲究什么叫温尖儿，哪个叫官帽。我说玩什么？西域进贡。啊，玩那叫西域进贡。狮子头。玩狮子头，我琢磨玩狮子头，那不得摇手啊？玩狮子头怎么还能摇手呢？你琢磨呀，这玩这刻着啊！你自个儿别摇啊！自个儿你看缺心眼儿，你吧？不是摇手是怎么？玩狮子头怎么摇手？你琢磨上动物园，找俩狮子往这一蹲，听话啊，别闹！今儿我要盘你们！这汤舀一口，舀手了，这单面盘拿着嚼。那么大瘾呢？怎么？盘狮子头吗？盘哪个狮子头啊？大狮子头啊！大狮子好，那动物狮子头。怎么一直聊动物来着呀？不是那个。不是那个。多新鲜呀！那个。这么大个儿，对呀，这么大个儿，俩在手里一揉，哗啦掉肉沫啊，您说这个品种叫四喜啊？这不丸子吗？这不也叫狮子头吗？那吃的啊，吃不了，吃得了，玩的啊，一边玩一边吃，哎，玩饿了，一张嘴。我奶奶也是没教育好。好，吃饭的时候玩儿，怎么那么恶心呢？好了，还能吐出来。人家他爸玩就这么漂亮。好了，他爸过去练过吞铁球。过去那铁球都这么大个儿，其实现在这丸子这么大个儿，他爸嗓子眼儿憨。哪有那么大个儿铁球啊？他爸嗓子眼儿憨啊，脖子也粗啊，跟肩膀一块儿粗。爸爸何德利。我爸这是要吃人呢，这是。他上不来了。上来怎么办？他爸又有主意。什么主意？扭向回头，往下走。对，这是我爸爸有主意，还是那丸子有主意？上面出不来了，拧向回头，这是我爸爸是吧？丸子怎么还有思想呢？废话，这拧向回头。大。我爸爸直肠子。行了，可以了，你先去。这还脆出来呢？这是脆出不就显得干净点儿吗？好玩这个。对，这好吃那酱。这好玩这个。玩这狮子头嘛？没有这什么样的？直说核桃呢。核桃。胡桃嘛。胡桃啊。西域进贡。树上长的那个核桃。对。那玩那核桃，他玩那什么呀？那个小手把件儿。小木头这小木头家里边都有，家里多的是，红木的，红木的，对，这小木这有的是，家里边这都不过瘾，家里边整张的那个屏风，大床、衣柜都是红木的，
都是红，是讲究。对，一进屋，哎呦天，那红，特别红，晃眼，都晃眼啊！他爸每天睡觉之前得盘这床。啊，没脖子啊，他爸没脖子。盘这床。看床之前不得有一个这个动作？那不下河吗？盘这床。盘床，盘着床腿儿，没脖子啊，没脖子，盘着床头，拿这鼻夹沟，拿鼻夹沟这油最好，盘这床头。不，你看咱要盘，要盘了，他爸没脖子。我爸是嗑药的，怎么那么开心呢？在那儿，这盘匀似的吧？盘匀似的吧？都盘红了，对不对？之前木的不是红的，盘红的，对，对不对？那是血渗出去了，那是。啊，也有点血，有点血，还有那个大石头，那大石头。哦。啊，这是寿山石。哎，盘汉白玉石都有。盘那个，拿脖子盘那个。对。杠。啊，拿脖子杠石头，抱着，是，盘，让蹭。哎呀，蹭全是血。看完了这叫什么呀？这得蹭出血。这叫什么呀？啊。这叫鸭血石。没有文化。怎么了？那叫鸡血石。是不是？你妈盘那叫鸡血石。像话吗？这都。那大石头。没有这个啊。啊，好玩这个，好玩这个。好玩也不玩。啊，家里边那东西玩的多了，东西多了，还好玩什么？玩那个小虫，弄那葫芦，葫芦里边养那虫，啊，养那叫什么那个蛆。我爸爸是个变态的，养什么蛆啊？你能告诉我吗？蛆啊，蛐蛐儿。蛐，养了2只，啊，一罐里养2只。我教不会。一打开盖里边放点屎，让这蛆都这么看你爸，没过了。您平时还琢磨这个蛆的心理状态吗？废话，你都琢磨完了，我还不琢磨蛆？那个嘛，拿一罐儿放点屎，弄俩蛆，2蛆斗屎，是吧？2蛆能斗屎吗？2蛆能斗屎。蛐儿。蛐儿。对了，听叫。听叫。哎，听叫唤。蛐儿啊。那蛐着叫唤不了。蛐叫唤不了吗？多新鲜呀！啊，蛐是叫唤不了。叫唤出来不筋不筋的，那就是跟屎配合的，那是。那是踩出来的。啊，不是蛐蛐。哎，什么都养。我爸最喜欢玩什么？玩鸟。他爸玩鸟玩的可好了，每天在家呢都得玩鸟。是闲着也是闲着。因为他没别的工作呀，在家不玩鸟干什么去？是他退休，我妈可上班啊。你妈什么事儿？我妈上班，她在家待着嘛，没别的事儿嘛。就玩鸟。对。啊，玩鸟。在家玩腻了，上公园玩去。是。咱这门口的东南公园。哦。东南公园。上公园上公园，为什么上公园？老头多呀。老头都有鸟啊。找老头玩鸟去。啊。就自个儿就在家玩腻了。哦，哪天让我爸爸找你爸爸玩玩去。他不玩这个。对，他爸爸没有。没有关系，回头我给伯父买一个。买一个。养不活。买一个。养不活。买个塑料的。买塑料的干什么呀？塑料的里头放音响听叫呗。我就说养不活。他爸爸呢好玩这个，好玩这个。
啊，没事找几个老朋友，啊，坐在一块儿，互相玩呗，对不对？你玩我的，我玩你的，看谁那养的好就玩谁。哎，有的时候自己那不好呢，自己回家也捅过，那可能得弄好点儿，啊，出去好找人玩去，啊，对不对？啊，明儿请三五个好朋友，老伙伴儿，都上家里来，啊，老伙伴们一进屋，先把鸟都掏出来，你看看这个，再看看这个。这还备份呢是吧？备份干嘛？怎么还俩呢？这个从哪儿掏出来的？他妈怎么要掏出来的呀？老婆变洗澡。这得起什么范儿啊？后边那笼子里头，把笼子里头把鸟掏出来嘛。鸟掏出来给你爸爸看。那不拽死了？有手法，有手法。别掐脖子，掐脖死了。掐脖死了啊！弄那鸟玩那个什么鸟啊？红巧、黄巧啊，蓝电壳、红电壳，对不对？他爸爸好玩这个。皮皮虾，这是吃的。皮皮虾，他爸爸吃皮皮虾。玩鸟吃皮皮虾吗？还要养别的啊？鸟类他们家比较多，啊，喜欢玩什么呀？然后架鹰，架鹰，玩那大鹰，鹰那鹰很漂亮，因为你都没怎么见过，我琢磨着，那鹰漂亮到什么程度，对不对？你哎，什么鹰你们都不知道，什么鹰？什么鹰？苍鹰。您先等着，别看了。架鹰吗？我爸爸架一苍蝇吓唬谁去了？不慌呀！谁疯了？我爸爸架一苍蝇干嘛呀？不是架一苍蝇，好看吗？那个？那我爸手腕绑一粘蝇板是吧？我爸出4害小门口，怎么会是4害呢？苍蝇吗？苍蝇，不是苍蝇，苍蝇像话吗？苍蝇，对呀，蛐长大了。咱们2个人的世界不在一块儿。我跟你聊不了天儿，我这苍蝇，不是苍蝇。苍蝇不是您有区别吗？有区别，苍蝇有区别，苍蝇和苍蝇，区别大不大？苍蝇，区别了吗？哎，我要不看见，我知道哪有区别啊？这区别不就大了吗？苍蝇不是苍蝇，苍蝇，你爸这儿落一苍蝇。你爸爸是长毛了吗？还是你爸爸臭了？落苍蝇还落得住？苍蝇，你爸爸落一苍蝇，出去打猎去，逮什么呀？也就逮个蛆吧，对不对？苍蝇，哎，这也就是你给我表达，这我爸爸也没戏。他爸爸没脖子呀，怎么办？苍蝇，我爸爸服了也不行啊。这没多大区别，这苍蝇，就这样了。这身子苍蝇。你爸这鸟真怪，我发现。你爸爸怪鸟，你爸爸鸟人。苍蝇天上飞老大那个啊，没事出去打猎去。他爸爸好出去打猎去，逮什么呀？山猫。就是野兔子。逮那个去。啊，没事，我好跟他爸爸出去玩去。啊，有时候架着鹰就出
加点鹰，打猎去，打猎去啊！荒郊野外乱草丛蒿，对不对？我好跟他爸爸一块玩，爷俩去打猎，有一回碰这么一事儿，碰一什么东西？蛇。什么蛇？眼镜蛇。菜虎。眼镜。你要说什么蛇？菜虎蛇。菜虎蛇像吗？菜地里那不是眼镜蛇。眼镜蛇。毒蛇呀。沾上死碰上亡，这位。这位蛇。哇。沾上死碰上亡。碰你。我们俩看着这蛇都不敢动了，这蛇立起来了，冲你爸爸吐信子，吐那蛇的冲你爸。不是这眼镜蛇那么欠呢？你爸他娘骂上了藐视我！这指挥这鹰，我弄死他！这鹰嗡就出去了，慢慢起了一蛤蟆，把鹰给吃了。那位不要乐，这是一个玄幻小说。玄幻小说吗？不是蛤蟆，还是苍蝇。蛇蹦起来了，蛇蹦起来了。蛇？哦，你说那个公鸡呢？没有公鸡，没有公鸡，就是一蛇，没有鸡的事儿。你别老想你媳妇儿这种职业什么的，就一蛇起来把鹰咬死了。哦，就咬死了。啊，鹰咬死了。我爸我俩站着不敢动弹了。好啊，都死一鹰了，我们俩再死了，也不成了。他爸爸不懂这个，他爸爸好玩鸟，我呢好玩这冷血动物。冷血动物我还稍微懂点儿，爬出来啊，对，在这儿呢理论知识还是知道点儿的。您知道？可以跟大家伙说一说。您普及一下。您要碰上这蛇呀，您千万别动它，它对这个移动的东西特别感兴趣。哦。别动，动作越慢越好。这不立着冲着你吗？是啊。动作越慢越好。您出门的时候不都带一登山杖吗？对。会拿一打蛇棍儿，打草棍儿，哎，手里都拿着，慢慢的，慢慢动，慢慢动，抬起来。瞄准这蛇，这脑袋，啪，就这一下，怎么样？把他眼镜打掉了。根本看不着这会儿啊，赶紧跑！我还当真事儿听呢。拿一棍儿，啪，把眼镜打掉了，他下面合眼，赶紧跑。您这不如坐那儿点根烟等死，点根烟冷静一下等死。等死那不得死吗？废话，这不像话吗？他戴眼镜呢，还得搏一下，眼镜说。别胡说，那赶紧跑吧就。跑哪跑得过他？你打他一下就跑啊！真的找眼镜那功夫，眼镜呢？眼镜呢？还是有。他不戴眼镜，他就不是眼镜蛇呀，他就没有毒了。哎，对，玄幻小说。讲道理，所以说戴眼镜儿都别惹，都有毒，都厉害啊，都厉害。大哥，我都把眼镜摘了，你也不折，你也不折。就说这事儿，我现在想把你眼睛打掉。你别跑眼睛呢，我眼睛打掉怎么办？给我换一个。赶紧跑啊！我跟你丢不起这人，我丢人干嘛呀？哎，他爸爸我们俩就跑了，啊，这起码还没死那儿，对不对？荒郊野外死那儿怎么办？哎，但是他爸爸心里边难受，为什么难受呢？最心爱的那苍蝇死了。你别老提这个名字。最心爱的苍蝇，那鸟里边最喜欢这苍蝇，是啊，死了，怎么办？现在闷闷不乐，也不爱出门了，也不上公园了。那帮玩鸟的老头都想他，他也不去了。他这人看不了他爸爸这样。是，这人孝顺。对。出去给他爸爸买鹰去。买鹰上哪儿买鹰去啊？这地儿上哪儿买鹰去？这会儿人不让买鹰，对不对？也没地儿买去，就十里河，
花园那边转卖鹰，挨家挨户看，卖鸟的没有卖鹰的，但是那家有一家卖鹦鹉，也有个鹰字儿。看能用到这儿。鹦鹉，问吧，这站一排，问老板，老板，您这个怎么卖呀？您问哪只？就这只绿的，啊，这绿的5000块钱吧，哟，这么贵呢？那大一点那蓝的呢？那蓝的5块。嗯，这怎么出什么事儿了？这跟大小没有关系。这怎么这么便宜啊？这鸟啊，出身不好，是吧？这鸟出身在夜总会，所以身价就低。不是那也不能吧？它最起码它是大鹦鹉啊。不是您不知道，这鸟嘴里有脏口。它在夜总会干嘛呀？迎宾。迎宾站门口，人客人来了，你好，欢迎光临。就说这个，对不对？啊，客人一走了，你好，欢迎下次光临。有的时候嘴里边就好有这个，大爷要不要再爽一下？这嘴里叫什么？叫有脏口。啊，怕把别的鸟教坏了，所以这鸟就不值钱了。是的。啊，他一听这个，这有脏口，你跟人划价吧。大哥，2块行不行？我5块都最低，2块拿走。太不值钱了。他害怕把别人鸟教坏了啊，对不对？就给拿走了，领回家去，开心。他爸爸也喜欢。啊，大金刚鹦鹉这么大个。2块钱。啊，2块钱买这捡的一样嘛，是不是？对呀。拿家去，哄他爸爸开心。爸爸开心没？客厅正中间儿。啊，周围全是鸟，他放正中间儿。就看他了。这鸟也漂亮，也带劲，也爱说话，站屋里边自言自语。房子变了。他说话。不是你妈一出来，妈咪变了。你媳妇一出来，小姐变了。嗨。你爸爸一出来，客人没变。你看他还谁都记着。因为这鸟不少挨打。下回我把你边上毛送给我爸爸。不，那我说的可更多了。你爸必须得死家里头。什么呀？这是2块钱买一货呗。不是买一货，他这鸟一说这事儿，他爸爸就挨打。还废话。他妈打他爸爸，他爸爸就打这鸟。打这鸟。我有一次我上他们家去了，我一看，我说看看这鸟去吧，对不对？我一看杠上站着呢，这鸟不挺漂亮挺好的吗？干嘛老打人家呀？哎，你好。杠上站，你好。我说你还会学话呢？喂，我会走。你看这，我会走。可以。我会跑。我会飞。你丫吹牛。打死你都不断。什么破鸟？没事。啊，没事，你乐什么呀？我这乐那鸟呢。不是，我说笑话你不带乐的啊，你乐得给钱，人家乐是花钱来的。哎呦，我觉得你们表演的特别好。后来老打这鸟，他爸爸一打这鸟就作，后来打着这鸟就有病了。什么病？疯了。打疯了，这鸟开始变态。把他们家那好鸟全给掐死了，那好鸟命全给掐死了，一只没剩。他爸气的。这主要是疼的。哎呦，那是留着。心疼啊。说的是心疼。哎呀，我天哪，心疼啊！那么多好鸟全让他给掐死了，气得不行了，最后没招儿没辙呀，买一狗笼子。干嘛呀？圈这鸟，不能散养了。买一狗笼子，大狗笼子，这么大个儿，把人鸟搁笼子里了。你说有的老伙伴儿，公园遛弯儿，他也馋呢，人出去遛去，没有鸟儿，就得拎他去，拎着这狗笼子，带着大鹦鹉，公园遛弯儿，
嗓子大眼的也不开心。没脖子。听把这人都给骂。为了玩呢，公园有那熟悉的，有老张头过来了，看看，哟，老周，这有日子没见了啊！我您这什么新鲜玩意儿？您这是？鸟不认识哈，下来。嘿，这怎么说话呢？几天不见，您脾气怎么见长啊？不是，我说您那鸟怎么拿狗笼子装着呀？他疯了，变态，真是着急呀！他把我们家鸟全掐死了，一只都没剩，打死他都不多，真给掐死了。老张头说：“您这鸟这么厉害吗？”不是，您家厉害鸟有的是，怎么都让他掐死了？这么着，我有一主意，我这有一只斗鸡，斗鸡，哎，煞煞他的锐气，怎么样？哪儿呢？家呢？抱起来！抱起来！我抱起来！我妈老跟顶一缸似的。顶哥不是这样吗？你爸没脖子顶不了缸。哎，老张头回家抱斗鸡去了啊！抱来之后，你抱这咱这怎么来呀？你爸一指笼，别废话，干嘛？放笼子里，搁进去，搁里。放笼里了，拿黑布盖好了，噼里咕噜一会儿，里边没东西。啊，一掀开这黑布，好，斗鸡死了。鹦鹉呢？什么事都没有。这鹦鹉把斗鸡掐死了。他爸爸心里高兴啊！哇，这回掐的可不是自个儿玩意儿啊。但是可不能表现出来，还得说他两句。我说什么来着？他疯了，变态，非得掐，掐死了吧？知道东北大鹅怎么叫吗？知道吗？怎么呢？该呀，该呀，他爸一学大鹅脖子就能出来，该呀，照相。我们又不是猴，老照我。挺根儿的。哎，这老张头一琢磨，怎么斗鸡让人掐死了，这多丢人呢！这回去熬鸡汤吧。对，这个抱回去熬鸡汤。这会儿呢，看热闹的，公园看热闹的多啊，人里围一圈人啊，其中有这么一位，有一老头啊，抱只猫，刚从宠物院回来，他爸爸一眼就看着这猫，看着这老头，话可就来了。列位，在几位？老爸爸要卖大力丸是吧？干嘛呢？这气力那么足啊？不是那会儿打把卖艺都弄不来，这不里三层外三层都有人，他爸爸气力足点嘛，对，爸爸就想起这个来了。对，在几位？今儿甭说斗鸡，怎么样？今儿还就来只猫，也掐。这鹦鹉跟猫掐。抱猫来的那老头，左右看看。是啊。这猫不就说我了吗？他也不含糊。怎么着？您的鸟疯了？对呀。我这猫也疯了。好家伙，不要命了，跟猫掐啊！我这猫怎么疯的？前两天跟狗打架，它腿折了，狗死了。我们一小区什么人呢？这都是。怎么来？他爸爸一指笼，别废话，搁笼子里来，搁里来吧。把猫撒笼子里了，一盖这黑布，
好家伙，噼里扑隆噼里扑隆，半个多小时，一掀这黑布，这猫啊俩眼瞎，鹦鹉什么事儿都没有。他爸爸心里高兴，够厉害的呀，美得很啊，美的脖子都出来了。我爸爸退化了，怎么样？我说什么来着？是他疯了，变态！哎呀，知道东北大鹅怎么叫吗？该呀，老头抱着猫，眼泪都快下来了。刚看完腿，这炖不了啊，这个。我还得看眼睛。抱着猫看眼睛了。啊，这会儿人围越来越多，里三层外三层全是人。好家伙，他爸爸一看人这么多，话可来了啊！怎么了？嘴里没把门的啊！列位，今天甭说那些玩意儿啊！哎，列位，今儿就来只鹰，也掐了。鹰啊！苍鹰。鹰。鹰。来只鹰也掐了。哦。人群里闪出一位，一小伙30多岁，胳膊上架只鹰。一指你爸爸。我们等你半天了。我琢磨也该说到鹰了吧。好家伙，老头儿，我看不是鸟疯了，是爷们儿你疯了。好家伙，跟鹰抢，行吧你？咱这叫每个人物都不太正常。我爸没疯了，等你半天了。不是，主要你们家小区这风水不太好。哪个人物都这样啊，都一样啊都。你们家小区风水不好，他们都传染了啊！别惹我你太这样了。我说孩子，你别惹我，你知道吗？太这，他回家老跟他爸爸一说话他就传染了，是吧？他爸爸哪知道真有带鹰来的？是，谁这遛弯带鹰不是遛弯啊？对不对？他这小伙子还真带鹰来的，这怎么办？鹦鹉跟鹰哪掐得过呀？那琢磨着上前去服个软了，对不对？赔礼道歉啊，往前走2步一鞠躬，一指这笼子，搁里，你看看，搁笼子里，搁里，把鹰撒笼子里了。啊，撒笼子黑布一盖，这个时间长1多小时。里边没动静呢。是。一掀这黑布，怎么样？鹰死了。那不是鹦鹉也死了。鹦鹉，别说鹦鹉死，鹦鹉也没老。怎么样？哎，身上一根羽毛都没有。没死啊！这会儿鹦鹉站起来说句话太可乐了。说什么呀？那老娘不脱光了，还真干不过他。再您说一阵。刚才是一个叫《百鸟之王》起了这么一个非常好听的名字啊。其实呢，这节目呢都是老节目啊，就有新名字好听一些重新编排把这个故事完整了一些这样就能带进人物。您没有人物，有5个人物是1个人，连鹦鹉都这样，你看。老年不脱光，还真干！你干嘛去你？走了。咱好好说吧，咱别闹了。都把人说走了。感谢大伙儿。刚才说的不是很成熟，您这是谦虚，让大家伙见笑了。您不要太客气。没有，去你的吧！谁家这么说相声？谁家啊？咱家这么说相声吗？没有吧？别人家都这么别提了，不能说人家，说什么呀？咱不说别人，咱就说咱自个儿。我们不这么说相声，我们不这么说，他们，咱不说别人，咱不说别人，别人，别说别人，说别人干嘛呀？对不对？谁管人家事干嘛呀？
他们爱怎么吃怎么吃，咱管人家干嘛？对不对？这倒是实话。咱有点好好说了。你观众老走，咱不好好说人就走。这有人那边派人来了，回去报信儿了。这是卧底啊！来会儿好好聊会儿天儿，因为什么？刚才我就说了，我说咱们就是聊天儿，对不对？聊着聊着聊着就聊到主题上了，哎，对不对？啊，有的时候你直不老挺的，上来就是啊，我是个文人，你看我有没有文化？就老这样，观众不信，对不对？你要死是怎么着？什么呀这是？就不要这样录人。我觉得表演来说呢，还是越自然越好啊，因为在舞台上呢，这个节目呢啊，它也是一个人物，对不对？它也是，它也是接近生活的，从生活当中啊提取笑料搬到舞台上来啊。你要是脱离了大家伙这个正常人的这种感觉，它就不像话啊。最起码稍稍夸张一点儿，但是别太夸张了，夸张过头呢，就是我这样，太夸张也不好。太夸张就没有人信了，其实就是一搞笑啊，就是把人演滑稽了，对不对？回来了，不是上厕所了是吧？冷吗？冷。反正我每次我上厕所都冻屁股，你呢？也是哈。都冻哭了，是不是什么东西冻丢了吧？没法聊了，他都没法聊天儿，没法聊这个。咱还是说点干净的，能说的行不行？好，我不会。没法说了，聊点别的吧。说点能说的。能说的。能说的。你先教教我。我也不会。那就完了，那咱俩一块儿扯吧。好，你们拿一大锯去。拉大锯扯大锯。咱们一块儿扯。那没人跟你玩儿啊！其实这个说相声来说呢，说的就是他们家的事儿，要不说我们家事儿。其实说我们家事儿的时候很少，为什么呢？因为我自个儿说自个儿我疯了。对不对？因为我是主说啊，他在旁边呢给我溜达着，对不对？但是呢，我主说我说谁，我肯定说他们家，我也不能说我自个儿，对不对？因为他挣这个钱就是死爸爸的钱，谁让咱在桌子里头省事儿呢？少说话呢，对不对？少说话你就得死爸爸。也对，那于老师18个爹都死干净了，对不对？谁让人愿省事儿呢？啊。所以说呢，其实不是说我们这儿说这些话就怎么损人家捧哏演员啊，没有，节目需要，就是节目需要啊。舞台上你说我说张三说李四，您也不认识，对不对？说他直观，虽然说您不认识他，但是您能看着他呀，他就在这站着呢，对不对？我说怎么回事？就是这小子，啊，就是在这站着，就是他，一目了然。直观啊，直接一下就带入我这个语境里边来了，对不对？所以说咱再说点吧，说点什么？再说点就是他爸爸的事儿。你再说过别人了？他爸爸。不这样啊，换一个爹，换一个爸爸。你爸不多呢，你妈受得了吗？换我妈来。换就是说你妈也没有什么意思。没听说啊，说点别人，说你姥爷吧。哎，你说我姥爷？说你姥爷，你们家还谁活着呢？像话吗？非得都给说死。他姥爷还活着呢，他姥爷哎。不说这个，不说你姥爷，不说你姥爷，那你说谁？说点别的。他老说别的，我说他姥爷他又不让。说谁？咱说一个开心的故事。说你四舅吗？我怎么那么远？四舅不还活着呢吗？啊，咱说个谁呀？对不对？啊，想起来说什么吧？咱唱一个吧，要不？唱一个啊，因为什么呀？唱歌这方面
是也插活来了。还行，凑合事儿吧。这方面啊，这好研究，没事研究研究这些歌曲，有的歌曲就特别有意思，我们就愿意研究这歌曲里边的歌词儿。你仔细听这歌词儿啊，有的那词儿听着，我天，都特别欠抽，你知道吗？特别欠抽。有一首歌，那个汪峰有一首那个《春天里》，大伙儿听过吧？汪峰的那个《春天里》，听过啊？听过《春天里》，一唱这样的。春天里那个百花香，里个啦里个啦里个啦，怎么那么嫩呢？不是这个，不是开玩笑了吧？汪峰唱歌怎么能这样？春天里那个百花香，里个啦里个啦。不是这词儿，也不是这调儿，不是这调儿吗？汪峰不是沙哑派的吗？哎，对，那个春天里怎么唱来着？你给我啊，对，如果有一天，你自己听这词儿啊，我将要死去。请把我埋在那春天里，春天里。这词儿有问题，干嘛非得埋春天里？我不得看你什么时候死的吗？你也是好较真儿。哦，你要秋天死还搁半年呢，那不臭个屁的了吗？对不对？你说这词儿，你这啥？你说这？你就好研究这个，当然还有好多歌曲，还有一首歌叫那个什么那歌南山南，大伙听过吗？南山南这首歌是仇恨值特别高，仇恨值特别高。如果天黑之前来得及，我要挖了你的眼睛。玩抠眼珠子是不是？挖了人眼睛呢？怎么说呢？你随便。那你听着我啊，反正我觉得挖人眼珠子就不太稳。你要回去好好听听那歌成不成？那叫忘了你的眼睛。这不知道忘不知道吗？不是忘着还是忘了？忘了啊，那就忘了。这人较什么真儿呢？没法说这啊，忘了，不是忘了，忘了，不是我忘了。反正听着就像忘了，还想忘了，天黑之前忘了，那赶明儿傍晚再挖呗。忘着你的眼睛。对，行了，我知道你记起来了，好不好？记来了。还有那个歌，那个光良大伙儿都认识吗？光良那个有一首歌叫第一次，是吧？第一次，看谁还没有？我下去了要不？第一次光良那个那首歌里边那歌词你仔细听啊，仔细听就有毛病。怎么唱来着？我想啊，如果真的选择是我鼓起勇气去接受。不好，你解个手鼓那么大勇气干嘛？这又不是结扎，这个是有问题啊。接受啊，对还有那个也是这首歌那个这么唱的啊，那个第一次你靠在我的胸口，24小时没有分开过，24小时没有分。大哥，你是被点穴了？这24小时，我10分钟拉泡屎腿都麻。24小时一动都不动，还动屁股呢。我这男女厕所空着了，24小时一动都没动。那你说这大哥是不是性取向有问题？什么事都没干吗？我第一次我受不了。是不是什么事都没？我天哪！定力也是够一项，定力也是。什么话呀？怎么还跟取向有关系？性取向肯定有问题。这大哥肯定爱吃咖喱。吃咖喱有什么关系？咖喱性取向就是越来越乱了。我没乱了吗？那首歌你没听过吗？怎么呢？咖喱给嘣嘣嘣，咖喱给嘣嘣嘣，咖喱不就是给的吗？下回我喂你吃啊！我爱吃那个这歌我比较喜欢研究还有别的歌，有比较奇怪的那些歌曲，我都比较喜欢研究有一首歌那个歌叫什么来着？那歌
啊，那个。好吧，那咱们就唱一首那个歌，好不好？你猜是哪首？哎，都不知道。咱们唱一个老也不唱的吧，好不好？好，老也不唱的。好，那来回什么呀？什么呀？来回内幕黑怕怎么样？好。这我2年半没唱了吧？内幕黑怕啊，来回内幕黑怕啊，大家试一试啊，因为老也不唱内幕黑怕，试一试。这话筒不太好，咱们就来一个 B-box 内幕黑怕怎么样？好啊，好。因为好这话筒还能拔丝儿呢。对，其实就应该摘了，因为摘了可能怕喷进唾沫去，装没丢。咱就给他拍。漏电漏电。真是，要不说我就抓着他。这死台算工伤吧？算工伤，得给点，我师傅得，星宇得给点。哎，内幕黑怕啊！也不吸进什么去了？这上面都是什么呀？都是恶心的。咱就别逼爆死了，爆容易吸进点东西。这帮演员口水多有腐蚀性。都秃顶了。来吧，内幕陪话，咱俩一块儿来。预备起。没几人味儿，听我的。梦 C， 哭了梦哈，哭了梦 C 个梦 C 哈，哭了梦 C， 哭了梦哈，哭了梦 C， 哭了巴拉梦 C 耶。这里是中国内幕黑怕，万兔你的神话。梦 C 看了梦 C 哭了巴拉梦 C 了梦 C 嘿，梦 C 给谁哭了巴拉给你谋那个干哈呢？梦 C 给你谋啥？梦 C 看了